你说是不是啊？MV 有个声音质疑他 ，MV 有个声音。啊，你出去兜兜风，然后一起去海边，海风吹乱你的头发，我亲吻你香肩。你说这个呀，他很痒，你知道吗？心动了情，你的笑容让我心狂碎，你有一点眩晕。如果说爱你，我肯定是最嚣张的。今晚为你包的餐厅是最高档的。我喊他放点美酒，不明模仿肖邦的。走到现在靠的实力，不是包装的。你晓得噻，我平时都听 Turbo， 哥们不是那些崽儿的啥粉儿多。只有你能让我认输，我说二货，在你的面前我可以是个耙耳朵。虽然以前的我还会担心饭都吃不饱，现在我能够让我爱的人都越过越好。每次和你聊起过往，我的话都不会少。你总是和我想的一样，永远能够巧。带你出去兜兜风，然后一起去海边，海风吹乱你的头发，让我亲吻你香肩。睡觉睡觉你们干嘛睡觉？哦，睡觉我知道，跟我一起睡。哇，那老鹰吧，那是什么？是哪个啊？强队长？哪里？强？反正那个是老鹰，行啊，就一般的燕子吧。不是，我看他头是黄色的。你视力也太好了吧？看到这样，我都没看到哪里，我都没看到哪里。我看见你在迪厅里和帅哥们跳舞，都像一只猫在钢琴上面自由地舞。不爱听你话的假装听不懂，因为你被偏爱，所以你可以有恃无恐。我从来不听那些流言和蜚语，说你坏话的人我绝对不和他比比比。要搞到更多更多更多的秘密，和你从渝北区一路跳舞跳到西西里。我晓得你的爱有时会很危险，那一天那么远你的脸。抖音。